开榴莲，爸爸我都会，哎这是无送的嘛，叫做人因无送去伊卖食个嘛啦，有了。啊，我啦，来到这是本地的嘛，去伊卖，吃泰国的啦，呀啦，吃泰国的对，这个是泰国的，啊，够大，这个泰国的，够大力，see my hand，这个泰国的。 the giant， 你买这样嘴，你袂食就忙这样嘴。只要你袂食就卖了。太少了，哦，你这准备打包的还不可以？这等下打包，我不要紧，我这等你们开了吃生的我就打包啊，，这个都变水啊！哎，一张呀，就当你咯。哪一颗？哪一颗？哪一批？All right，太大力了吧了吧？哎呀，泰国的。你那种给他们带回去。现在不要这样多嘞，不要开这样多，知道这个要吃不吃你啊？你看到没有？没有人吃的，打包的，好吃，啊，这打包不然你这样你这样。好吃，可是太大力了。应该是第二，第二，够了。我讲太大力了先，拿来那做锅买，啊，你试看。让你脏。好吃没有好吃？是我它血肉个零零嘞，个冰冰嘞。嗯，可以，啊，我讲加啲，將你開個榴蓮，有空，無科啊？苦，甜的，把水米去，啊，貴的不加不甜的，沒有什麼甜的，有甜，有甜的。喝到咖啡就不甜了。